是天当是没有你的日子。事实上，我当时并不知道一生的意义，一生永远这类的世俗，和爱情一样离梦遥远。线上大街有家医生药局，是我最早认识医生的事情。初次我觉得是在满仓，看不到老去的样貌。但我当于小杨做医生的朋友，我记得那些年，那些个满框足以撕裂的皮肤的东西，还是深深的冰冷日子，那年头的冷可以冷到骨子里。尤其林家平原空旷，墙壁透进南风，空虫门窗缝隙飘出，刺鼻令人震惊心扉。国中学校的生活是没有小杨之后，再也没有什么可以诉说的。夏天一放结束，台风草不再出现叶脉，台风告别，村落的夕阳一天比一天早掉了下来。前方的山海染上了秋日的薄雾，我没有想到，我的心也半残了。就在那一年，糖厂关门，糖厂准备释放社情给财团。我们童年眼中的伊甸园，世界尽头的好望角，自此被卷去了根。在无黑烟焚烧，趁着大片蓝天的雅热带栖息，在无偷砍甘蔗吃的乡野趣味，在无男女远征社情的五花浪味。我和小杨的这浪天地，在许多年后将被一所科技大学、一间综合大型医院、一栋县政府的办公楼以及许多栋仓储的公寓楼房取代。很多年后，我在这间综合医院的太平间看了小杨最后一面，昔日的爱欲贪欢才能冰封他肉身的方寸惨事。花白的如鱼丝的小杨让我想起那回的南方旅馆之奔。躺下来的小羊像是落到海中的一抹霞风，那样的光线安静的可怕，像是他不曾在世间活过，只有我可以让他有勇气重新在冷漠的世间复活。但小羊在我心中活过来时，我在别人的心中却仿佛死了。有些人只会把我们一同的勾到了时间，小羊就是他的世界，无论生死都有我的磕粉。但小杨给我平静的源头，想起他总是平静，虽然这是脆弱的平静，但你能安抚我，进而激起我心里最大的善与爱。而之后我的所有的恋情，激起的浪涛最大，却都是把我导向爱的反面。想到多年，一封信来到我的手中，月儿，离开你是为了看看我这个孤单平庸的人生还有什么可走。我不解，为什么我有一张俊美光亮的脸孔，却有一只残废腐朽的腿。我希望你幸福，毕竟上高中了，你应该更像女人，应该到处去玩，结交更多的朋友，看更多的人世风光，不该守着我这个残人窝在这个方寸之地。终有一天你也会呼吸不过来，趁你还没有因为我而导致生命变形，或对我吐出恶言时，我得先行离去，好保有这份爱的完整以及记忆的美好。我会想象屋外的阳光把你美丽的肌肤晒得发亮的样子，那阳光就是我，而我只要黑夜来时，抬头就能望见你。你往前走吧，尽你所能，你往前走吧，别在原地等我，也别回头望我。这一生一世，这一闪一念，全是日月的轮回。初阳，我发抖地读完了信，被相思盐、海水的盐渗透了整张纸。我到小山坡的寺庙找小杨，当然是白走一趟。小杨那黑暗的父亲之家也搬空了，我不知去向。母亲则是在看我暑假打工的勤劳，非在隔年允许我去旅行。但不止我一个人，只准我参加学校的团体旅行。就这样，我带着背包上路，走上了东汉之外，踏上了南境之南。肌肤晒得发烫发亮，那是小杨的附身。他在我高中和大学生活里的唯一相逢，与阳光相逢。而我总是在天晴时，等待那逐渐暗下来的天地里爬升的一抹月光。我抬头望月，知悉这时候的小杨也将如我的知悉一般。
太太好吗？我像是一个迷路的孩子，在山一重水一重的曲折路径里不断地走着，在魑魅魍魉的山海峡，这日记的凉风一吹，山岚笼罩，乌云飘来，瞬间使我的月光与星子都熄灭了。意识到自己不知身在何处时，我哇的一声哭了起来，哭得很伤心，像是再也找不到同伴同行的那种伤心。那是前方渐行的人行队伍离我很远很远，而我知道自己注定终将成为一个落单的人。我记得小羊曾说要去旅行马拉雅山，他对山连平地都走不好，将来也别想登山，但他一直想去亲近的是山而不是看海。他这生看过太多海，太多的无常，太多的兴风作浪，我得把他的骨灰撒到他梦想中的国土山舍。他说他属于山，但却不让他亲近。我孤单地躺在赋予我们新生命的昔日汪洋，小羊是一座被海水淹没的岛屿。我们的对话从一日千里再到千里一日，推翻我们老去的时间，随着回忆慢了下来。四月，我搭末班火车回到台北，我立了誓言，放一小部分小羊的骨灰，在山前的寺院里清经。许多出家人的成婚诵经差异可闻，这样他在另一个世界里也许会更平静。我一路听着通往台北的小火车隆隆的汽柴声，一路打着深深的哈欠。很多人说失去挚爱的剧痛，只有时间可以缝合伤口，时间可以战胜疼痛。人物看似不是这样的，但其实爱之痛，在明白彻底失去的那一刻，就已经扎进了血肉，连同疲惫穿结而沉烟心海，没有被缝合，也没有所谓的战不战胜，只是你静静地躺在心海的深处，经不得被撞开或者被摇晃。小火车驶进地下黑洞后，台北就在前方了。我一个人孤独地走在冬日寒意深深的台北大街，我看见迎面而来的城市人很恐慌，映满着如婴儿一般的一抹蓝光，如泪滴踩在人脉路的每一片落叶里，都听见死亡的声音，无惧无怖，每天都在上演的剧情。人为何要感到害怕呢？叶子迟之时，他们怕吗？迟之后，无所依的在风中旋转旋转，人之所爱，最后被爱所知。我感到我冲溢我心的亘古孤独，以万分疲惫的心，我以适合我的方式回到这座有小羊的记忆之城，我也将以适合小羊的方式离开这座伤心之城，为小羊寻找一座古老的觉悟之源，小羊想要长眠不醒之处，而这爱也早已被诸神受记了，只待天人五衰后再度降临繁华，缔造恋人盛世，维持不朽。即使爱恋是属于古老的美好与古老的苦痛，人类难以幸免的东西。我在安静的书店度过城市的最后十年，在我出发旅行他乡之前，大伙都离开了，我还在这里苟活，空转的记忆倒带着不再模糊的时间影片。走到城市的落地窗前，抬头见到不知何时大雨急剧地降在荒静的午夜，玻璃遮盖了大雨的声音，无声的大雨包括了夜日，他们终于替我发酸的眼睛流下了滂沱的泪，在无声的雨夜中看着替我流泪的大雨，在这样伤心的繁华都市，在挤满灵魂的书店，很多的画面通通划过我的脑门。我记起了一些画面，我记得那个在静默的教室中分居两端的男女生，我记得男孩英气灵动的目光，我记得那个在操场里龟步慢跑的小女孩，我记得那个在母亲走后倾盆流泪的男孩，我记得中央山脉南端山上夜里闪烁的星光，我记得西海岸渔村的冬日寒气，
我记得冬至白色外套下的白色毛衣，我记得蹲在阿里山神木下拍照的少女，我记得林月寺前的海浪涛声，我记得男孩长大后的白痴身体，我记得我少女第一次在夜市买胸罩的尴尬模样，我记得缠绵的恋人体温，我记得女人的手和唇的香气，我记得我将在豪大雨中的踢到失去你的心情，我记得了花梢和男孩的谈天，我记得了轮回情人的失去，我记得了我们的名字，也记得了我们小时候的嗨样子，铅笔盒、体育服、便当盒，还有落单的球鞋。